为了你的爹娘，为了你死去的兄弟姊妹，更为这天下，人人有主之。每次遇见姑娘，总是打打杀杀。你再跟着我，连你一块打。侠女，我家里行四，你可以叫我四哥。时间，你要找到我的父母，是你突然出现，夺走了属于我的一切。如今这情中注石反成逆臣注石，即便今日含冤灭门，也还有北京200,000绥远军可以证明我们沈家忠君报国之心。彭城王已经跟沈家联姻，等于掌握了整个北京的军权。借沈家嫡女的身份出嫁接近他。有些人，有些事，也许留在记忆中才是最美的。我害怕，害怕你再也不会出现。